他是联盟初代6边形战士，是明尼苏达的神，是森林狼队队史第1人。他用教科书级别的球技，不仅能从1打到5，还能从1防到5。他明明起点只是一个瘦弱的高中生，却硬生生成为了联盟票房的保障。新秀赛季，森林狼队在选中了加内特后，管理层并没有急于让他扛起球队，而是循序渐进地增加他的比赛强度。加内特也在赛季后半段打上首发后，逐渐展现出了他的全能天赋。彼时的他已经证明了高中生跳级 NBA 的可行性，也让世人开始对他产生了依赖。于是球迷送给了加内特第一个外号 The Big Ticket 票房保障。尽管森林狼此时是一支才建队第6年的鱼腩球队，但只要加内特出场，就能吸引无数球迷进场看他打球。而此时加内特需要的仅仅是一个好的帮手。于是在96至97赛季选秀大会上，森林狼在同样握有5号签的情况下，他们把目标放在了刚刚在 NCAA 联赛里大放光彩的斯蒂芬·马布里的身上。但马布里却在选秀大会上被雄鹿队捷足先登的抢走了。好在森林狼后来也是选中了加内特日后的另一名搭档君子雷雷阿伦。森林狼也是铁了心的想要马布里，于是他们通过先换后签得到了这位梦寐以求的新秀。马布里就这样来到了明尼苏达，成为了加内特最初球队重要的搭档。但很明显，马布里的到来为这里注入了新的活力。加内特与他在球场上1里1外，为森林狼队的攻防两端又提升了不少实力。他们也在这一赛季顺利打进了季后赛。只是年轻的他们第1轮就遭遇了老辣的火箭3人组合的围剿，遗憾出局。新赛季，加内特与马布里的组合继续成长，他们也将球队打造成了一支联盟劲旅，常规赛战绩也提升到了45胜。只是在90年代那个竞争激烈的西部，年轻的森林狼还是难以冲出西部。尽管他们再次被耻辱性的淘汰，但这2个赛季的表现足以让明尼苏达球迷开始欢呼雀跃。他们也知道森林狼双子星一定会为球队带来什么。可任谁也没有想到，到了休赛期的夏天，森林狼管理层却做出了一个历史性的决定，他们为加内特送上一份6年1.26亿的巨额合同。俨然此刻他们已经认定了这个高中生能为这座城市带来什么。然而谁曾想，也正是因为这份巨额合同，让森林狼的冠军梦彻底破碎。